最近我计划做一系列关于 3D 打印机的详细教程，让小白也能轻松的 DIY 一台自己的 3D 打印机。就算你已经有了自己的 3D 打印机，也可以趁这个机会了解一些 3D 打印的原理，方便后期处理一些 3D 打印机的故障和问题。怎么样？有没有兴趣？下面呢，我简单介绍一下我的初步思路，分为3块。首先第一块是为什么要搞。我在前几年的时候自己组过一台 3D 打印机，所以我是有打印机的。那为什么还要再组一台 3D 打印机呢？其实这儿不算是重新组一台，而是将原来的 3D 打印机做一次升级改进。本来这个改造呢，这个改进我悄悄的自己完成就可以了，但是盘算后发现铝芯材、光轴、皮带、程序等等内容都需要做调整。那刚好趁着这个机会将改进的过程做一系列的视频出来，替换前面的教程，给大家一个参考，让小白也能轻松组一台自己的 3D 打印机出来。除了上面的陈述呢，那应该还有3个方面的原因。首先第一块是之前的教程不完整，刚好现在这段时间有空，可以把机子整一整，做一个升级，然后呢将所有的过程分享给大家。我尽量做到小白一步一步参考，也能做出自己的 3D 打印机。有需要的同学呢也可以参考学习，尽量做详细。第二个是自己的打印机存在着许多的问题。之前我在做打印机的时候，我知道自己的打印机存在一些问题，但是当时想着只是做出的第一代，后期再慢慢改进，也没想到堆在角落里边吃灰3年，一直没用。最近呢，打印机拿出来之后做了一些改进，改掉了一些小问题，但是还有几个致命的问题是没法改的，比如说打印尺寸的问题。我原来打印机的打印尺寸只有 130×130×180， 那很多模型都打不了，尤其是最近在网上特别火的伸缩件根本打不了，因为它尺寸比较大。所以我就想着从根本上做一些改变，于是呢这几天就在看一些配件，确定改进的方案。一旦确定了，就开始这次改造之旅。今天呢在网上也看到一句话，说有的人呢喜欢 3D 打印，有的人喜欢 3D 打印机。就我个人而言，我是比较喜欢补刀 3D 打印机的。模型打印只是一个生产的过程，而能够看到自己的打印机打印出模型，这是比较有成就感的。第3个是几年过去，很多内容自己都忘记了。要做一系列的教程，第3个原因主要是时间长了，很多东西我自己也记不清了。就像马林固件中要改哪些参数，我当时在做 3D 打印机的时候都特别清楚。前几天呢，因为要改打印尺寸，把马林固件打开之后一脸懵逼，包括显示屏的调试，很多内容都已经不清楚了，不记得了。我个人呢有写日记的习惯，我总认为记忆它是不靠谱的，只有记录下来才能够随时的翻阅和查看。所以呢做一系列的视频教程，既是给大家一个 DIY 一台 3D 打印机的参考，也算是给我自己做一个提醒。现在刚好有时间，万一后边又忙起来了，那岂不是又要抛到脑后了。第2个，准备搞成什么样，这可能是大家最关心的。首先第一块就是打印机改造什么地方。前面我说了，要对原有的打印机进行改造，这里改造主要是打印尺寸的问题，当然可能还有中间一些其他的小问题。顺便呢在这儿多说一句，就是不管你是自己 DIY 的 3D 打印机，还是到网上购买的 3D 打印机，千万不要购买打印范围小于200毫米的 3D 打印机。再说一遍，千万不要购买打印范围小于200毫米的
3D 打印机，因为基本上很多模型的打印尺寸都会大于200，除非你愿意自己花时间花精力去分割模型拼装模型，但即使这样还是有很多模型打不了。所以这次改造完成或者说大家跟着教程去完成的 3D 打印机的范围会是在200毫米以上，最终的完成成品还是 i3 的结构和光轴滑轨。i3 结构的话，首先 3D 打印机它有很多的结构， i3 结构是非常适合初学者的，虽然说打印精度稍微差了一些，但是作为刚接触的初学者来说，打印模型完全是足够了。或者也可以这么说，自己 DIY 过一台 i3 的 3D 打印机以后，搞懂了里边的配置和原理，自己再去玩其他的打印机应该都能很快上手。如果你上手就是一台非常成熟的打印机，一旦出了问题，我们都知道 3D 打印机是比较容易出现各种各样的问题的，那这时候只能是等着厂家远程解决。至于还选择光轴，主要还是因为性价比，当然我也知道用直线导轨精度会更高，会更稳定，但是贵对吧？所以呢，初学者 DIY 3D 打印机的话，我建议还是做光轴的，当然土豪可以随意第二块，以什么形式分享？这次的教程主要以视频加图文的形式进行分享，具体要分多少期呢？这个我还没有想好，找时间我会大概估算一下，应该不会太多，尽量保持在20期以内吧。视频和图文呢会同步更新，这两者可以结合来看，视频内容可能会更全面一些，图文主要用来表述一些文字方面的内容，或者补充一些代码通用模板类的一些内容。第三块就是内容有哪些？前面我说了，至少会有10几期的内容。那么这些内容涉及到哪些方面呢？这个后边呢，我会在确定要做的时候，我会出一个详细的介绍。初步的想法是至少包括方案确定到配件选购，到刷固件，到硬件测试，到组装，到打印测试等等这些部分。总之就是从一个完全什么都不懂的小白，看完这些教程之后，能够从0到1的组装一台 3D 打印机出来。第三块是费用和工期。首先费用是500元左右，这里的费用指的是组装一台 3D 打印机的费用，这里边包括了购买各种配件和工具的费用。当然这件事情现在刚提上日程， DIY 一台打印机具体需要多少钱我还没有来得及去计算，只能是根据我前面打印机的情况得出一个大概的价位。后边我做下一期规划的时候会拿出一个最终的价位，但是如果说你想要更好的主板或者说更好的一些配件，那可能价格会稍微往上浮动。第二个是工期，计划是在元旦前完工。教程呢会从近期开始，会一期一期的更新，现在是10月份，预计这个项目在元旦前会把所有的教程和相关的内容完工，所以呢，大家可以选择从开始更新就着手准备，也可以等我更新完成之后再进行统一的学习。最后，如果你对今天的内容感兴趣，假如呢你身边有人对 DIY 或者说 3D 打印机感兴趣，尤其是正在组装 3D 打印机的朋友，建议你把今天的内容推荐给他，大家一起成长，一起玩。下一期我会对打印机的制作做一个详细的介绍。好，感谢大家的观看。